的平手啦，安德豪的平手。下面一位，预备。琪琪过来帮忙摆碗筷咯。不狼狈人是吗？我比玩的很愉快啊。来来下位。预备。数据在靠近台风中心观测到只有十级风速，不符合中台平均十二级阵风的威力，说它是个虚胖台风。不过气象专家警告，千万别低估。气象专家认为，目前岛屿气流不明显，所以才看不出莫拉克的台风眼，可不代表就可以把它看扁。接下来最怕的是它走走停停，来。开饭喽！台湾把莫拉克台风定义成中台，琪琪去请爸爸吃饭。但是远在另一边的美国，说它是个超级台风，可能就是被它广大的范围所影响。从台风登陆前到离开之后，后续的超大豪雨，全台都不能掉以轻心。爸爸吃饭喽！哦，而老一辈的长辈可能还记得50年前的今天，巴西水灾。你喝喝看这汤，这有什么特别的吗？我在里面加菠蕾菜，有像妈煮的味道吗？跟妈煮的还差得远啊。对了，下礼拜等台风走了，我们去宜兰明池度假，怎么样？为什么要去明池？听说蛮漂亮的啊，而且你有军公教身份，记得带教师证，可以打五折。看看天气吧，今天台风天，外面又刮风下雨的，哪都去不了。没关系，我们可以看百万小雪滩。对吼，今天已经礼拜五了耶，琪琪已经等一个礼拜喽。交了。下礼拜台风早就回家了啦。我们上次去关岛玩很好玩哦。嗯。有什么好玩的？怎么？带你们出去玩，还不高兴啊？上次关岛自由行，潜水、坐船、赏金豚、打靶，你都不玩，说是怕花钱，就天天都在沙滩上散步。沙滩散步有什么不好的？对呀，沙滩风景很漂亮，而且可以玩水跟玩沙呢。
真受不了你们。吃饱啊。哎，阿丹，你觉得今天这饭菜哪一道比较好吃？皮蛋豆腐吧。哎，那个烤鸡腿，明天要帮你当便当。没关系啊。便当菜妈都会帮我准备。好吃吗？嗯。包括小林老师对梁小甜甜的表现也是。再拿去客厅。把汁摔过了。好。点了哎，节目已经开始了。陆璇，好。哇哦！答题。这边有笔跟纸。将长方形游泳池的水龙头打开15分钟后，游泳池水深达3/4公尺。若再持续打开水龙头3分钟，水深会达几公尺？哎、欸，你过来。什么事啊？你过来。怎么啦？这怎么回事？什么怎么回事？我问你，你上一次厕所用几张卫生纸？有时候一张，有时候很多张啊。很多张啊？不然你都用几张？一张。不管什么情况之下，你都只用一张？对。那怎么擦得干净啊？一次。两次。三次，四次，最后一次。你知道卫生纸是要花钱买的吗？
搭啊？我跟你一样在上班，赚钱养家，家里的一切开支，我也是要负担的啊。我跟你妈不一样哎，她是家庭主妇。没事讲我妈干嘛？啊？你讲到妈干嘛啦？我告诉你啊，你今天在这个家可以过这样的日子，都是因为我。0.75 嘛，所以就是0.75加0.15，0.9公尺。你现在是怎样？啊？0.9，爸爸不会上个厕所跟妈妈说个话，你就把电视偷走了？你不要这样，从早到晚你已经看了一整天的电视了，你知道这是他爱看的节目啊？母女两个都造反了。0.9公尺，你要去哪边？回来哦。你说什么说？不要这样子，你会吓到孩子的。你锁门啊！啊，锁门啊你啊！你不要这样。琪琪，你出来。你开门，不然的话，爸爸就揍你啊！你敢打女儿，你给我试试看。你打！如果你敢打，我们关系就到此为止。这就叫规矩。
不要像以前一样带我们去外公家？今天台风天，我们哪里都去不了，也只能待在这里了。的泰马里溪不断向河岸侵蚀掏空，这里原本离岸100公尺远的台东金帅饭店再也经不起冲刷，在众人面前倒下。谁也抵挡不了风灾席卷的破坏力，台东嘉兰村更有民宅就这样整栋被冲走，让屋主一瞬间一无所有。很多地方的累积雨量早已破表，阿里山五天累积雨量甚至超过3000毫米，大雨无情几乎淹掉半个台湾。这时高雄山区道路柔肠寸断，直到直升机飞进山里救出等待多日的受困居民，才发现原来在限度山下的小林村已经惨遭山崩淹没。